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们是高远家。我们昨天晚上到了云南的昆明，我们现在在昆明的小板桥宠物市场的附近看一看，能不能再买一只小猫咪，因为我们的猫咪前2天在楚雄那边露营的时候走丢了。这边这个小板桥好像是昆明这边最大的宠物市场。昆明这边从昨天我们到的时候就开始变天了，挺冷的。大鹅呀，老爸，你看气温是晚上的话只有2度，白天今天也不热，今天只有9度。我们到了这个小板桥花鸟市场，这个据说是昆明最大的宠物市场。还有这个鸡就这么小，你看，这宠物鸡，好小啊这个鸡。这还有个大鹅呢，你看。哎，它们也不会飞掉呀，这么乖，你看。咋这么好呀？它不会飞呀，这翅膀剪了。不知道，有可能。我看它给我剪3根飞不了。对。哇，我好想摸一下这个。我们先转转。这个地方是昆明最大的吗？狗是最大的啊？狗就从这边出去。啊，狗吗？哦，有猫吗？这里头？也有。哦，还有蛇，哎。那边白色的。哦，这猫咪在这儿了。哦，这个好像是个金渐层，好可爱！你看，这可呆萌了，这个脸，你看。哇，这大呀！这是金渐层，几岁了6个多月。哦，这么大。哇，它还挺漂亮的。啊，它是个金渐层。哦，这还有哎。这边还有给宠物做检测的。冠状细小猫瘟，给这检测呢。啊。我们猫咪买回来了，它在这个箱子里面拉屎了，太臭了。快剪开。刚才它一直在叫，可能就是要拉了。对，我估计都要抹一身吧。猫咪开箱。盲盒时间。你这样剪，这样剪。啊？先这样剪。它拉了，好臭啊！快！妈呀！让我看看。哇，好可爱呀！它没拉身上吧？没有，好像。好可爱，给它擦擦吧，拿湿巾。哇，好可爱呀！你看，它身上还得擦。抱上之后就开始打呼噜了。就是好。漂亮吗？我们的小猫咪，以后就是它陪我们一起旅行了。我们今天在小板桥这个市场里面买了一只小猫咪，然后我们就准备走了。我们准备去滇池那边去停车露营，因为我刚才在网上查了一下，滇池那边有一个会展中心，据说是可以免费停车，而且那边我看环境也不错。因为我们已经买到小猫了，所以说我们就没必要再留在这个地方。我们现在就收拾一下，赶紧出发。我们现在已经到了这个昆明市的滇池会展中心。我也是看到那个网上有人在这边停车，露营车呀，还有房车什么的，免费停，我就过来了。因为我还是不太放心，我就去后面那里有一个保安大叔，去问了一下他到底能不能停。他说现在不让停了，因为那个是去年4、5月的时候的事情嘛，现在不让停了。他说让我出去往右转，有一个绿化带，那边他们说有很多钓鱼的人，都在那停车，可以免费停。让我们去那儿停，这里面不允许停，所以我们就还是保险起见，还是去那边停吧。刚才从那个会展中心出来之后，我们就按着那个保安大叔的那个路线一直往前走，倒是没有发现什么绿化带，应该是现在也不让停车了。那我们现在找到前面这个地方，
这里有收费的停车位，24小时是20块，也行啊。这天下没有免费的午餐呀，那个免费的地方停着总是心惊胆战的，所以我们还是停在这个交钱的地方吧，心里踏实一点。现在我们就去把引丝帘拉一下，拉完引丝帘，我们洗漱一下，就准备睡觉了。刚来我们车上，然后到处在探索。他就在那里啃，刚才啃上面的绳子。穿啊，妈妈叠被子。我们离开昨天晚上临时停车的这个停车位了，然后我们现在去离这里有3.5公里的一个昆明当地的一个小吃店，叫小锅米粉。我们现在到了这个官渡李记小锅米线，据说也是一家老店，我们去尝尝。今天还挺冷的，把这羽绒服穿起来。要走黄金大金北一个，黄金大金北，随着中国全新升级。全部是小吃，各种各样的小吃，从那边开始，一直到这个，一直往前，全部都是吃的。还有烧烤，我要吃米线炸酱。那我要个小锅臭豆腐米线大碗，给孩子点什么？这个豆花米线大碗。你们都要细的还是粗的？都要粗的，粗的。粗的好吃。对，要粗的。再来一份这个炒饵块。这一串多少钱，老板？这边2块，这边3块。拿这个盘子啊。然后你放着就行了，我会来拿。好的。这是啥呀？鸡胗。这是啥？这五花肉，这个是猪皮。猪皮来的就够了。对。花椒豆腐给我来2串。 6块钱10个，花椒是这种，要几个也行，没事。就6块钱10个，6块钱10个。这2个都是6块10个，这个1块1个，3种。6个大，10个大骨个。大骨不吃，你吃，你小脑袋。你也不吃的。要不是你给吃。哇，好香啊！这个。还有这个。这个碗太大了，这个碗，这是我们这么久吃米线吃的最大的一次，碗最大的一次，而且这个粉儿特别粗，和筷子一样粗的粉儿，这个粉儿最好吃了。炒饵块，哦。这咋这么大呀？这个是素豆花米线，干拌的，这个我吃。这个是臭豆腐的。不想吃臭豆腐。这碗是臭豆腐米线，这碗是肉酱米线。我想吃这个。你想吃这个？那我吃这个。这好蘸。再拿个碗嘛，我们拨一拨。臭豆腐不好，我闻着是挺臭的。尝尝。这个不臭。米粉比较软一些，其实我更喜欢再硬一点。但是味道很不错啊，这个汤酱香味特别浓。主要是这个臭豆腐，闻起来有点淡淡的臭味，但是不是特别的臭，吃起来很香，配着这个酱，这个辣酱特别香。热量好足啊，看着。这碗太大了，我们也比我的头还大。再尝尝这个炒饵块。发现云南这边的味儿，饭菜的味道都特别重，适合我们吃。块不粘牙，挺筋道的。这碗咋这么大？吓死我了！这碗就是有点大。分量足啊。这个豆花米线里面有这种豆花，但是这个米线它是甜口的，我之前不知道。对于我们这个西北人来说，还是咸口的比较好，对甜口的吃着有点不太适应了。但味道还是不错，它那个甜甜的，有点像放了点糖浆一样，有那个糖浆的香味儿。
这是烤豆腐，我觉得这个酱还不错。这里面还配了个酱，有折耳根，有香菜，有剁椒，还有碎的这种干辣椒。这个好像是腐乳吧，尝尝。是腐乳。这个爆浆豆腐太嫩了，碗太大了，吃不动。如果要来昆明的话，这个小锅米线还是值得尝试的。而且它这门口还有烧烤，可以边吃米线再配个烧烤，太好了。我们吃完了，这个大碗太大了，吃不下呀。这是我们来云南之后吃的最大的碗，哎呀，超出了我们的想象。还有一个更超出我们想象的事，昨天晚上我们在那边露营的时候，把这个土豆，前2天的炸土豆放在这个上面，害怕它坏了，然后走的时候忘了，还以为它掉了呢。走了这么一路，它还在上面，还没掉下来。小阿福可乖了它。好吧，我们现在就准备出发去南滇池沙滩了。那边有像海边的那种金红色的沙滩，我们过去看一看。那就让我们出发吧 ，Let's go！ 我们已经到了这个南滇池的沙滩，这边停车场是收费的，1小时是3块钱。你可以走到这个滇池边上，有沙滩，这些都是免费的，不收门票。这个地方太好了，今天不是周末，又加上天气的原因，这边游客也特别少。这个景区入口这里还有这种租小的电动车，可以坐4个人，半个小时是39块。我们还是走着吧，走着暖和一点，今天太冷了啊！我们到了这个南滇池沙滩了，不仅有沙滩，还有海鸥，哎，太美了，一举两得。这海鸥比上次我们去大理的洱海好像多一点，而且它这个海鸥都是落在这个沙滩上的，你看，离人更近，哎。这沙滩上都是海鸥的这个爪印，哎，这沙子的颜色是有点发红，比那个海滩的那个颜色要深。滇池也不错嘛，漂亮啊！这海鸥好多啊！我这个树杈子冬哈，你给我照相吧，你把我抱在这上头。你是猴吗？嗯。这里立了一个公告牌，说从2020年8月20日起，暂定10年禁渔期。10年禁渔，这滇池里面是不是鱼捕的太多了？鱼的数量减少了。看那个远处有一个绿色的小岛，它的形状就像一个卧着的骆驼一样。头是朝向天空的，还真像。中间有个镂空的一点点，就像它的眼睛一样。这个地方太美了，跟洱海又有一点区别，感觉比洱海更宽阔一些。洱海那边看起来更秀丽一些。今天天气太冷了，这手举一会儿相机，手都冻得不行了。如果要是赶一个艳阳高照的好天气来的话，那我估计更美啊！这是什么东西？你们要把妈妈弄哪去？
这就回车上去了，太冷了，冻得鼻涕都下来了。对，太冷了。我们现在准备上车，就离开昆明，然后前往玉溪。那我们现在就出发。看我多轻巧啊！好。看一下我们的阿福干嘛呢？一个人在这儿垂着个小脑袋在这睡觉呢，没人陪他，有点冷，嘿嘿，好可怜。嘿嘿，阿福，我们回来了。即将在红绿灯左转。我们开了2个小时的车，走了50多公里，然后到这个玉溪市。然后到玉溪市之后，我们就疯狂的找露营地，找了好长时间，终于在这个食品加工厂啊，这里有很多这种卡车，都在这边停。我看到这些卡车都在这停，所以我也就过来到这儿停，应该可以免费停车。今天我们的晚餐就是1个玉米，1个鸡蛋。这个玉米还是刚到云南的时候买的，一直放在冰箱里面都快坏了。然后今天我们把它煮了之后，今天晚上我们就吃这个黏玉米，皮有点脆，然后里面特别黏，不是甜的那种。这会儿再剥个鸡蛋，我用我妈妈的撒的脆红吃，我尝。好吃。我妈再给我送一个，那我自己放了。多少钱？玉米味儿没有了，那个脆红的味儿特别浓，辣辣的，香香的。真好吃。